我不打死你！我的朋友心脏病犯了，一定要送医院，他快不行了。他今天就是死了，你只能怪他哥。既然报警，一点讲理道义都不讲。 硬拼，我的朋友快不行了，我要把他送院。姐姐，是不是心不舒服？钱先生，我有办法，我们很快就可以出去。没事的，没事。龙哥，龙哥，有辆全是警车，咱们跑不掉，等平一个转一个，闭嘴。 刚才那是什么意思？龙，我替你。你替我？对。警察现在只知道有两个人，可是不知道是谁。我和他带着两个人质去引开他们，你自己找机会离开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干？再这么僵持下去，他肯定跑不了。 我一定要想办法把他带出去。刚刚，去听他的吧。我属实的数，在门口帮我准备一辆车，在我视线内不能见到任何警察，否则我杀人质。10、9、8、7、6。 5、4、3、2、1。 再坚持住，我答应过你哥了。都给我闪开！我现在要一辆车，要不然我打死他！都给我往后退！
现在要一辆车，五分钟不到我就打死他。我要一辆车，五分钟不到我就打死他。站住！敌人在楼上呢，快把他送医院，他有心脏病，快啊！